再来看新竹一个62岁姓周的查甫人，去年10月摕别人的身份证去南投德山的指南宫借发财金600块，服务人员发现就随去报案，相关人士表示讲身份证是伊捡到的。南投地方法院是依照假造文书罪，判伊4个月有期徒刑，会当依科罚金12万。 南投德山的指南宫，未少信众拢会想要来遮，甲土地公借发财金，希望求好运。不过，所有人偷用别人的身份想要来借发财金。有一个62岁姓周的查甫人，去年10月摕一个姓杨的查甫人的身份证，资料写的去柜台，讲要借600块的发财金。不过，伊用别人的身份来借，当场去互庙方的人员看破卡手。所以我们那个小姐就说：“你不是本人，我们就没办法借给你。爱多要如了哈，要借了。” 后来刚好就是我们社的派出所的一个巡逻，他们都会来巡逻吧。我呢，这个会计小姐就跟那个警人报告，那个警人就去了解，他警人感觉这个是诈骗的。这个姓周的查甫人讲白贼，讲是伊一个朋友姓杨，委托伊来借发财金，还佫乌白编一组手机的号码来填资料。不过庙方的人员比对资料，年岁甲相片拢差真济，手机的号码嘛卡袂通，所以无甲发财金借互伊，嘛有随报案。 这个姓周的查甫人甲警方讲，伊是伫新竹的一间网络咖啡店捡到这张身份证，摕来借发财金，嘛写假的资料。对啊，因为他不至于缺那个几百块钱吧？对啊，毕竟他是人家的身份证，就是一个很不诚实的行为。那不仅有害社会秩序，也造成被害人生活及心理上的困扰。所为实属不该，但法院考量到周然坦诚犯行。 所以最后以伪造私文书罪判刑有期徒刑4个月。南投地方法院审理了后，以伪造文书罪，一审判有期徒刑4个月，那一科罚金是12万，全案也会当上诉。庙方提醒，虽然借发财金并无真严格的规定，不过若是涉及不法或者是偷用别人的资料，一定会报案来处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